如果你有5G 的文件，你可能会用一个 U 盘来保存。当你的文件达到5G 甚至更多的时候呢，你可能就要一个容量更大的移动硬盘来保存了。当你的文件有数 TB 的大小，这时候你的移动硬盘也不够了。电脑呢，可能还是最适合存储的设备，但是当你的文件越来越多，而你也可能需要分享这些文件的时候，你可能就需要用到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天实习呢，给大家来看一下我们数量工厂工作室新设备 NAS 的网络存储设备，来自 QNAP 微联通的 TS653D 6盘位企业级的 NAS。那为什么要买这台 NAS 呢？当然是为了存文件啦，像我们拍短视频，一般素材文件都会比较的大，所以要保留项目存档的话，可能有些视频就要几十个 G 这样子。所以我这台微联通的 TS653D 呢是6盘位，打开前面面板这个半透明的盖子，就可以看到它的快拆硬盘托架。右边这里呢有一个 USB 3.2 Gen 1的一个接口，U 盘插上去之后呢，这个一键备份的按钮按一下就可以把文件备份到 NAS 里面了。硬盘的话呢，现在硬盘实在是太贵了吧，所以就只用了4块4T 的一个硬盘组成了16 TB 的容量，那以后不够的话再加就好了。如果你比较 rich， 那你就可以买14T 或者是18 TB 的硬盘，就比较的可观了。那18 TB 的话应该是6500块1块吧，所以我买6块的话就6六30，反正3万多块钱吧，是吧？那有些人会说，哎呀，网盘嘛，你这个6盘位的 NAS 也要5000块买个网盘空间。现在某网盘的超级会员容量好像是5T， 那再大一点呢就要更多的钱了。那么你买企业的网盘就更贵了。其实对于普通人来说呢，网盘也是存储文件的一个好办法，但是带宽就是下载速度是一个问题。如果电脑上已经开了超级会员，网盘下载速度一般是20到30兆每秒。那如果有其他人也在上传下载数据的时候呢，下载速度就没有那么快了。网盘的拓扑图是这样的，这其中你下载速度主要和2样有关系，一是你有没有开网盘的会员，2是你的网络运营服务商给你提供的带宽有多少。那我们有很多地方带宽都是200兆 bps 及以上了，下载速度看上去是很不错的，但是你要看它的上传速度哈，就是比较鸡贼了，可能只有40兆 bps， 换算上传速度大致是5兆每秒。如果你要上传很多数据的文件的话，它就可能不是很快了。NAS 的全称呢是 Network Attached Storage， 那网络附属存储器。它的图谱是这样的，也就是说它在你的局域网的存储设备 Internet 服务器，只有你在外网访问的时候才会用到。如果在家里呢要访问办公室的NAS存储器上的文件，或者我把 NAS 上的文件分享给我的朋友等等。像我们办公室，我们大家的电脑通过网线和路由器访问 NAS， 那它的一个传输带宽是多少呢？大部分的入门级 NAS 呢和有线网络通常是1000兆 bps， 那换算上传下载速度，理论最高可以达到128兆每秒，这速度可就比电信运营商提供的带宽速度快太多了。那我这台微联通的 TS653D， 它后面是有2个 2.5G bps 的端口的，这个速度呢又比一般的 NAS 1G bps 的网卡要快多了。如果你有一个比较好的交换机，再配合上这个比较好的网线和网卡，这样即便办公室所有人同时访问 NAS， 传输文件都能分配到比较大的带宽，大家仍然可以保存很快的上传下载速度。那照官方的测试，在 2.5G 的交换机支持下呢，单口传输读取可以到187兆每秒，写入可以达到291兆每秒，2口的传输情况下，读取可以达到376兆每秒，写入达到了498兆每秒。企业级的 NAS 果然是真的很厉害。那我家里有一个型号比较老的，但是读写性能还算可以的家用 NAS， 读写只能达到90兆每秒左右。再来看这个网口这边，它有3个 USB 的 2.0 接口，蓝色的是 USB 3.2 Gen 1接口。那除了接 U 盘、移动硬盘这种设备，那这个 USB 接口呢用法还是很多的。它上面呢还有一个 HDMI 的 2.0 接口，支持 4K 60赫兹的分辨率画面的一个输出。那这个 NAS 如果你放在电视机旁边的话，你就可以用它直接连到电视机上面，相当于一个视听电视盒子或者是一个 HTPC 的媒体电脑的功能，电视机就可以放 NAS 上的视频音频的内容了。那比较懂网络的小伙伴就知道 NAS 可以做很多的事情，它相当于一台低功耗的24小时工作的电脑，不仅仅是可以存储文件啦，那你比如是家用，你用来做一个媒体服务器，把你的电影、喜欢的歌都放在里面，在你的电视、平板、手机都可以方便的点播了。那喜欢下载的朋友也可以安装一些下载工具，让 NAS 24小时不停的给你下载电影，或者像装个虚拟器运行 Linux 这样的系统，
那企业和工作室都可以搭建 FTP 的服务器、网页服务器和邮件服务器等等。那我现在已经拆开外壳了，里面的那个机架挡到了处理器。这台 NAS 的处理器是 Intel 的Celeron G4125双核处理器，最大频率是 2.7G。那这一款处理器在很多中高端的 NAS 和工控电脑上也是有用的。它有一个图形的处理器 Intel 的 HD Graphics 600。那这个极限我记得之前很多笔记本用的都是这个。那内存是4G，可以扩展成8G。它有2个内存的插槽。那内存的话，你其实可以自己换成16G 乘2，也就是32G。然后这里有一个 PCLE 的一个扩展槽。那这个扩展槽呢是可以装1兆的网卡的，再配上光纤网线，爽歪歪。也可以配个 WiFi 6的无线网卡，实现无线访问的功能。那从整机的配置上来说呢，这个硬件性能在那个 NAS 主机里面还算是不错的，尤其是在5000这个价位看的话，性价比还是比较高嘞。下面看一下它的操作系统，可以用 QFounder Pro 这个软件来查找和访问 NAS， 之后映射下网络驱动器，在电脑里面就可以很方便的访问啦。那微联通的后台控制系统呢，叫做 QTS。那现在这个控制台可以看到各种功能和设置还是非常丰富的，存储和快照这里可以设置磁盘阵列。那关于 RAID 015等几种阵列方式的优缺点，大家可以自行的了解一下。那因为我这个呢实在是家境贫寒，买不起大容量的硬盘做容易的空间，那所以直接组了空间利用率最高的 RAID 0，然后让 NAS 和网盘同步重要的文件做双备份。其他的功能就不用多说了，在应用中心可以安装各种各样的应用程序，让 NAS 呢实现各种的功能。那备份里面呢有很多种工具，比如我们可以增量备份，那每天每个人电脑工作的文件自动备份到这个 NAS， 不用手动操作也是很方便的。在开发工具里呢，常用的 PHP、Python 也支持，下载的话呢是 Download Station， 各种下载协议都支持。那娱乐里面呢可以看图、放音乐、视频的媒体播放软件也是很多的。工具里面呢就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小功能软件，大多数呢是网络设置工具。值得注意的是这个 MyQNAP Cloud Link 云链接，那这个就是微联通自带的一个 DDNS 服务功能。注册一个账号之后，你就可以在外网访问这个 NAS 啦，或者方便的分享文件给朋友让他下载，就和这个网盘的功能一样哦，而且还不会被限速。那这一台微联通 TS653D， 我这里实测用到的那个是 Windows 资源管理器复制文件，大概是110兆每秒，那这个速度大致是跑满了1000兆网卡的传输带宽，还算是蛮快的。我看网友分享的 2.5G 网卡传输速度只有274兆每秒，组成一个RAID 5，再换光口1兆网卡就可以达到550兆每秒，还是很快的。它工作的时候呢，温度大概在30多摄氏度左右，噪音也还可以，后置双风扇，还没有空调声音大。那这个微联通 TS653D 的开箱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。我这一台是企业级的 NAS， 其实个人还是建议用 NAS 的，可以买一个小一点的 NAS 嘛，比如双盘位的。现在的相机、手机像素都越来越高了，有些手机呢动不动1亿像素，拍个照片就几十兆大。像那种比较私密的文件内容，还是存在自己的 NAS 里面会比较放心啊。之前出现过一些网盘识别用户上传的文件是违规文件，就之后不能再下载这种情况，数据丢掉的话还是很可惜的。记得帮我点赞、评论3连哦，关注账号就可以看到实际给大家分享各种新鲜的电子数码产品了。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